国人，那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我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里面的美人。那我也只是这14亿人口里面的美人而已。要多矮化自己？你们知道除了两岸，海内外有多少华人？老娘要当，你要当这整个中华民族里面的美人，整个华人圈的美人，整个民族里面的美人。所以现在开始，不要再叫我祖国美人，要当也要当整个民族里面的美人。谁要跟你在那边矮化自己？请叫我中华美人。先中国我来了呀、yeah! 一定会很多人说你前阵子才因为去中国被骂，你怎么还敢再去啊？把话跟大家讲清楚，非要不讲太多。我前阵子呢刚经历了一个非常大段的低潮，现在是牛眉，看破了不少人，看破了不少事，也更认识了这个世界。我就算活在这个地方与大多数人为敌，我也要用我的方式去告诉这些年轻人，告诉所有人，如果你没有实际到访过一个地方，没有实际到访过一个国家，那你就绝对没有批评他的资格。我讲过非常多次，我的教育环境，我的生长环境，在媒体上面读到的资料都叫做中国好可怕。大家可以看我以前的影片，我那时候对于中国人没有好感，中国这两个字对我来说就是贬义词。我在去之前多少有一些对他们负面的刻板印象存在，但是我一到当地之后，请注意我的用词，乌欧我感觉到他没有我想象中那么可怕，而我把这件事我看到我感觉到的感�觉体验透过我拍了12年的频道分享给我的观众，分享出去，既然会有人站在你的面前告诉你说你说的是错误的，很多人说啊，那地方好可怕，千万不要去，很多新疆集中营在教训你，很多新疆的人好可怜，被政治迫害好可怜。然后你问他你怎么那么了解，你上次去中国是什么时候？我发现有三种人，第一种是哦我没去过，第二种人是那地方真的好可怕，别去了别去了啊，你上次去什么时候？10年前呀、yeah, 最后一种人就第三种人，是我收到了不少的私讯跟留言，他们会说他们可能之前在中国的旅行体验不是很好，在北京被仙人跳过，被导游骗钱，被诈骗，被抢劫，他们今天在中国的某个城市的旅行体验工作体验不好。你有这些体验I'm so sorry， 但这终究是你的旅行体验，你的人生体验，你没有资格把你的旅行体验套用在我身上。大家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在台湾大喊中国好乱，中国好脏，中国没有一件事情是好的，我继续说这些大部分的人喜欢听的话，我既可以在这个圈子活下去，我在某一个族群里面也获得支持的声音，我继续在台湾做这件事情，我可以活得很安然无恙。那为什么我去中国，他们政府既没有给我钱，民间单位也没有给我任何1毛钱，而我却要啊，这建筑真的很漂亮哎、欸，东西真的蛮好吃的，哎、欸，其实中国人还蛮 nice 的。我为什么要去做这件吃力不讨好的事？答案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当我说真话的时候，我感到自由。好在我拍片这12年的生涯里面，我没有说过假话，所以我不会有罪恶感。我很开心，我依然到现在还把持着这件事情。到现在 ，ANG 进行时，我的立场依然不变。老娘就是中华民国的国民，我不喜欢他们的政府，我也认同自己是中华民国的国民这件事情。但这并不表示我不可以跟这些中国人交朋友，我不可以爱上中国这块土地，请独立思考，中国它是一个大领地。当我说我爱中国的时候，我爱的是这个大领地，而中国政府是政权而已。所以一堆人不喜欢中国政府，但是你不可以去禁止我喜欢这块土地上的人跟在这土地上发生的事。然后上次的第二集中国行结尾，我说了我相信大部分的台湾人不会否认自己是中华民族这件事，结果一回台湾被一大堆人攻击，请周明轩不要代替我发言，我不是中华民族，我是台湾人。我觉得 Oh my god， 这些人在发什么疯，台湾人不就是华人吗？我到底哪里说错了？你的身份证上面写的是什么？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。你的护照上面写的是什么？ Republic of China ROC， 我们的国家叫中华民国，前面的那个中华两个字怎么来的？我就有一种我讲的东西明明是所谓的政治正确，而我讲的内容也是符合我们法律的。台湾 98% 的人是汉族，也就是汉人，在中华民族里面汉族汉人就是其中一个民族。而当你说出请你不要代替我发言，我不是中华民族，我是台湾人的这句话的同时，打这段文字的同时，你说的是哪一个民族的语言？你打的是不是中文？你的母语是不是中文？你过清明节、端午节、元宵节，过农历新年，然后你告诉我你不是华人，那请问你是什么人？面包超人。你要确定你的发言呢？我觉得这些人活在自己的想象范畴里面，活在自己的乌托邦梦幻国度里面。I like it。 那我建议你从现在开始你就存钱，然后去国外买一个岛屿，在那边建立自己的政府，建立自己的文化，建立自己的语言，建造自己的国土，你想在那边干嘛就干嘛。但是你现在站在的这个地方跟
你拿的是什么样的身份？这不用我再多说吧。再来，百话跟大家讲清楚，这有非常多的人会尊称我祖国美人钟明轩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接受这个 title。我现在就把话跟大家讲清楚，因为祖国这个东西叫做各自表述，中华民国的宪法告诉你，我们才叫真正的祖国，我们才叫中国。中华人民共和国认为，我们才叫做祖国，我们是中国唯一合法政权。所以这个概念就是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国际美人钟明轩。大家好，我是 International Beauty 国际美人这个 title， 大家一听就懂。可是如果我接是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祖国美人钟。接下来就会有人问说，哎，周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你的祖国认同是，如果回中华民国，那现在实际上居住在这个地方的总人口也就才2300万，那我也只是这2300万里面的美人，要确定哎。换言之啊，没有啦，我的祖国认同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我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里面的美人，那我也只是这14亿人口里面的美人而已。要多矮化自己？你们知道除了两岸，海内外有多少华人？老年要当，你要当这整个中华民族里面的美人，整个华人圈的美人，整个民族里面的美人。所以现在开始，不要再叫我祖国美人。要当也要当整个民族里面的美人，只要给你在那边矮化自己，请叫我中华美人。好，老实跟大家讲，我上次去完中国这个地方，老实说我还蛮喜欢的。其实那个时候我就已经在规划我的第二趟中国行，结果没想到上船之后好多精彩进到我体内，所以这个计划呢就是暂时停止，到近期未经完全的走出来。我还没死，人生就是要继续体验下去，要不然我活在这要干嘛？所以接这一趟中国行，终于我可以去实行了。那大家都知道中国有四大主要一线城市，上海、北京、深圳、广州。我目前人生 list 清单里面有一项是我要去过中国的四个主要一线城市，上次自己一个人去了上海跟北京，现在只剩下深圳跟广州这两个一线城市。诶，那接这趟班机是要飞到深圳，中华美人行李也打包好了呀。你们发现我今天妆容是做一个小清新感呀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原地出门。Lady, Lady, call me super lady, Lady, Lady. 哎，借我妖精。他应该想说，怎么会有人帮我长进？前两次中国行，我是一个人，我很多画面，很多那种 body language 的展现，想要这样子，想要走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些 OOTD。可是我一个人拍，我没有办法，所以这一次来，我花钱请了一个摄影师。呀，姑姐就叫你小慧好了。人生第一次去中国，去之前对中国的想象长怎样？感觉我随时会被监听，好吃的很多。所以 before 长这样子 ，after 我们就看会是往更好走还是更坏走。那你们发现一件事情，我们接这趟班机呢是12:30起飞，通常我们不到前三个小时到机场吗？那我怎么会给你约10:30呢？因为我想说，小慧人生第一次去中国，手给我，我们两个一起搭商务舱，商务舱啊！简单开箱一下，一个小抱枕，一个毛毯，拖鞋大概都在半点。还用有帮你准备瓶装水和果仁可以先享用，稍后会送您冰果饮料过来。谢谢。来看一下椅子躺平会长怎样。你看，我们椅子长这样子，看一下里面有没有丝滑。还 OK， 南方航空不错。好的，各位，我现在呢人已经来到了深圳的宝安国际机场，有点小担心，因为我人生第一次来中国的时候，压根觉得我一定可以进得来。但是据我所知，我前两次中国行呢，很多中国的盆盆搬运我的影片，然后在他们的国内好像有造成小轰动、小骚动，连国台办都有提到我的名字。与其天听天信，彼讹传讹，不如亲身来大陆走走看看，找寻答案。大陆很进步，很有趣，大陆同胞很亲切、很热情。就像钟明轩所说的，东西好吃，城市发达，人蛮热心。我要强调的是，大陆不可怕，那些在岛内制造信息茧房、抹黑大陆的人才是真的可怕。我那两次影片其实都还蛮表达我的政治立场是什么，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尊重我的政治立场，然后再让我去恶访他们国家。我们先讲好，你等一下先入境，而、啊、如果我们不能入境的话，你先帮我报案。上次3秒，这次差不多也3秒，一下子结果。我真的觉得我们人真的不要把自己想得那么重要。然后我对人在骂中国政府，他们没有那么大量的人力可以一一去控管每一个人，只要不要对他们造成太实质的伤害，基本上搞不好连你是谁他都不知道。来，我钟明轩不要把自己想得太重要，我就是个 nobody， 来到别人的国家旅行，顺利入境。I don't know what it is.
是何工大哥吗？你好，哎、啊，您是何工大哥？啊、对对对，啊、您是？我的那个司机。啊，金子，这位呢是深圳居民，一毕业就来深圳。你毕业前在哪里？陕西。那您是做什么？金融行业。这个大哥呢叫做何工大哥，然后他是我的观众，他有看我之前的中国型影片，后来我就跟他说，哎，我要去深圳，你可以陪我去玩吗？二话不说，马上答应。哇哦！谢谢。不过我好奇，何工大哥是怎么找我的？我就是经常上网，您去那个北京，其实也掀起了一个舆论的风波，我就专门搜您。我刚过海关的时候，我很担心啊。真不用担心，其实大陆它的很多还是很自由的，有些就是外媒有些过度式的一个解读嘛。大陆这边的一些这个氛围啊，说的有点离谱啊。你们平常在这边看到台湾人的几率高吗？我第一份工作，周围至少有十来个台湾人。早期台商过来投资的特别多。我是永远是希望和平，联系您的时候我就说，我就想增加我们两岸的交流。您来北京，这个导游激怒了我，他让我要更加的用力的去把这个您去接待好。那大哥，你去过台湾吗？我没有。你没去过台湾？来，下次我当导游。台湾很好玩嘞。愿意去高中？快到咯。长进门特了，来一进门呢，这边有一个小玄关，然后直走呢，这边有一个更衣间，哦，有拖鞋，该附的都有附。浴室的部分也太豪华了吧！来看有没有打在里面的灯，有，哎，很漂亮，干湿分离。结果出厅间，请不要偷看，这整个设备很高级耶，浴缸，然后有附一个洗澡的。我们现在这边看得到外面，哦，可以雾化，哎，不要看。哎，小偷看，秒看，还有一个水疗场景。Oh my god！ 办公桌，你觉得这个开玩笑？他连那个灯光跟空调全部都可以在这边调，好扯哦！我们这一层楼呢是住在78楼，深圳真的是这个夸张。迷你吧呢有一台咖啡机，两瓶水，然后一个煮水壶，冰箱的部分。这个呢，他有说要钱，然后他刚押金呢是扣了我3000块人民币，他扣我超多。如果你有使用房间的任何东西，我们都可以直接扣押金。他没有用的话，他还是会退还给我。呀，这是我这次入住的深圳酒店，这间叫瑞吉。现在大哥在带我们游深圳。发现深圳有很多的小哥哥是蛮漂亮的，蛮帅的。后面哪个是你的菜？左边那个是。先加微信。大哥说，等一下前面有一条街叫东门街，那边有很多很多的网红。他说我要去跟他们踢馆了，要 PK 了。我现在看过去就不想走过去了，太多了，你自己看。你只要看哪里有围一个大圈，就说明那还有人在直播。因为我们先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哇，马上遇到一个直播主，竞争对手也太多了吧？你看那边那跟那边都有直播主。有人在开直播，太热了。他这个是靠打赏，嗯，那个凤凰卫视已经播了。哦，这边非常多的直播主，他们的文化很特别。这个女的耍骚，然后旁边好多人在看。香港的朋友可以来了，香港了，谢谢啊，旅途愉快啊，拜拜。呀，到了中国蛮有名的手摇杯品牌，叫做奶昔，两杯葡萄，凉的。我点了店员推荐的招牌霸气香水葡萄。可以跟你拍吗？你是香港？我在香港有那么红哦。好啊，我香港的名字是不是叫钟明亨？是不是钟明亨？钟明亨啊，斗仔，漂亮，斗仔。来到了大哥推荐的一间，叫做赵记传承中国甜品。啊，那好的，这就豆花了。咱们运气好，一来就抢了一个桌了。是这个。好吃哦，这个也不错，这个叫榨牛奶。你喝过奶雪吗？我经常也喝。我又不知道他股东样。哇，招牌很好喝哎。
我们现在来到的呢是深圳的欢乐海岸，这个区域结合了购物、饮食、文化和娱乐功能，设计理念呢是结合现代城市生活与自然环境，建筑和景观设计经常使用开放式和绿色空间，旨在创造一个舒宜和宜人的环境。然后这边很常办一些音乐会跟节庆展览。开车，我们现在有一个总结心得，就是我发现中国人的男生颜值好像都还蛮高的。我现在是小朋友搭的观光巴士。那你对我们台湾有什么刻板印象吗？主要是通过我看台湾的媒体，中国的媒体，包括我们的这个教科书啊，从小就写的日月潭、阿里山，讲的是台湾的一些美好的一些事情。你让我真的是讲台湾有什么不好，可能就是有点黑帮吧，湖联帮、四海帮。对，哦，就是，我们台哥很帅啊。以此记录，这是大哥还没去台湾之前的看法。我未来一定会去，而且要深度游，要在那待很长时间的时候，我要跟当地人做交流，我们当地人都很敢聊，都很 OK。大哥什么星座啊？处女座，果然是适合当老板，行动力很快，走很快，吃很快，讲话很快，完美主义。会吗？你有完美主义吗？还是能容得一下沙子，一颗了，多一颗也。晚餐吃这间花椒鸡，哇，好浓哦！你再尝一下这个，这个叫猪肉饼，不是牛肉。难怪你会来的这个。哎，我那个小肠排点的，这个牛小金啊，它会爆汁出来啊。这可能是我目前中国最好吃的一餐。来，我们来一个干杯。祝你这次大陆旅行顺利。耶，很高兴是大家顺利。虽然说台湾有很多人讨厌中国人嘛，但是我必须讲一个老实话，很多的台湾人因为中国人在某方面得到了一些间接受益。比如说，好，我今天去法国机场，我英文超级烂，可是他却有中文。但你觉得这是因为2300万的人民而写中文给我看吗？一定是因为他们要赚你们的钱啊。然后我一开始到中国的时候，我就很好奇说，为什么我只要一表明说我是台湾来的，然后他们就会过多的给予热情。后面就知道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们从小的教育就是台湾是什么弯弯，永远有一天会回归母亲的怀抱。你们对于台湾人的印象是非常好的。我在国外遇到超多问题，然后一堆中国人都会帮我。我觉得这是基于你们小时候的教育，你们觉得台湾人是你们的家人啊。对，我是一直是希望和平的，其实我都是主张两岸的人民有多交流、多接触。祝福祝福，祝福祝福。你在录了？对，Good morning， 今天是我们的深圳第二天，因为我跟那个大哥是约早上10点，我现在非常的赶。那个大哥呢，就是一个早上7点起床的人，他应该已经在楼下等了。来，让我们check一下，他是已经到了。我差不多出发了，到您酒店预计是9:30可以到达。您根据您的时间，他9:18传这个讯息给我。当然多准时，来，先给大家看一下这 OTP。Lady，Lady，Call me super lady。Lady， 出发。大家好，我回到台湾了。这边看一下，大哥，这就是台湾的样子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美团这个外卖柜真的非常厉害。我之前第一次来中国的时候，饭店楼下它就有这样子的外卖柜，就是我的那个外送点完之后呢，外送员就直接把那个餐点放在里面，我一下楼我就得到一组密码，然后就输入完那个密码，它就打开来，我就可以直接取餐，超级方便。大众点评就很像我们那个 Google 的评论。安妞，我们现在来到了一间粤式茶餐厅，是广式茶店。然后它的介绍呢是用繁体字，豆浆，很台湾豆浆。这港式葱油饼跟我们台湾葱饼不太一样哎。然后它这个是炼乳吗？就等于说他们把葱油饼当甜品。嗯，它这个好吃。所以像这种茶餐厅，你们是把它当下午茶来吃，还是会把它当正餐在吃？在广州啊。就老一辈的人早茶就可以从早上看到报纸弄到下午。虾饺本店招牌，这一间店因为这个虾饺而闻名。嗯，虾饺绝了，很好吃。哇，大油条，这油条也太大了吧。
吃起来像面包哎，很多婆婆妈妈喜欢这种味道。必吃肠粉，你们的肠粉外面裹的是红皮哎，嗯，很脆，它味道有点丰富。这间饭楼吃完了，你打个几颗星？我觉得4.5，差不多也是四。推荐给大家，拍个地址给大家看。现在来到这个叫做电子一条街，它里面就是卖一大堆电子设备，就对了。这个大哥一直说我以后旅游会需要用到翻译机，然后想要买一台翻译机给我。你好，这里有红灯区吗？こんにちは。ここには遊郭がありますか？我也不知道他翻的正不正确。喂。他走了，大夫走你的天堂。Echo 可以耶。小姐姐，这个多少钱？299。那我跟你合唱一首《千年恋人》。来来。我的爱泡，我点我一个爱喝的品，向你们喝喝看。四杯抹茶奶霜换那个巴旦木奶，然后再加呀一份浓缩进去打在一起。谢谢，耶、yeah! ！This is what I'm talking about。我们现在人呢在南投古城。我觉得这边的设计非常好，而且你看哦，它这边还会写说深圳警察，然后有问题警察扫一扫，他就在你身边。哎，还蛮漂亮的，我拍一张好了。一个人多少钱？单人的话是299，一共有6张底片。好啊，那我有一张我那个镇定一点，因为搞不好以后遗照可以用。你是网红还是模特？我都是哎，你猜我哪里人？台湾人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口音有点像。那你模仿个台湾腔。他们说台湾很机车。你很机车哎。耶，选6张照片。哎，霸凌感。有一点，有一点哦，痛苦，痛苦，好痛苦！这逼疯了，这是神经病了，已经疯了。这张遗照拍完了，来，这是以上街拍的照片，欢迎自行截图，移动肖像馆打卡打卡。人家不让我扫不下车，不让我付油钱，不让我付餐钱，不给我支付宝，我条码。大哥，谢谢，支付宝打开来。旅途愉快、啊。要拍张照片。大哥，谢谢。大哥，谢谢。大哥走了。我本来要跟他大哥拍张照片呢、啊。这个大哥真的人太好了，当了我们2天的地陪，帮我们付餐钱，然后这样子开车带我们跑来跑去。然后刚刚想说，至少油钱跟那个吃饭钱要让我们付，因为大哥每次都抢着结账，他死都不让我付，我就说支付宝条码打开啦。不打开，我后面才知道这个大哥呢，他是某家上市公司的董事长。然后他的员工在开玩笑说，他们的老板呢早就已经财富自由了。因为我们前期还蛮怀疑说，怎么会有一个人类这么好的？然后没想到大哥是真的人就那么好啊！大哥就这样走了。哇，深圳站也太大了吧！来，我们来做个深圳型捷运。我觉得深圳呢是一个非常年轻的城市，听说它从1980年代才开始迅速发展，到今天也才44年。因为我已经去过上海了，我觉得它没有上海那么发达，但是确实是有都市的感觉，比较适合居住跟在这边工作、生活、吃东西。我家观光化没有那么的发达，但是确实还是可以来走一次。你觉得深圳如何？东西也好吃哦，东西真的很好吃，还蛮接近台湾的味道的。然后我觉得他们都市发展感觉还正在发展中，对对对对，很多施工地。然后那个河工大哥呢，他说他们这边盖房子很快，好像听说3年就盖好了。他说我们3年来后会是不一样的，会是不一样的感觉。那现在呢，我们人在深圳大站，准备要坐火车前往广州，也是我的人生打卡清单，中国第4个一线城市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广州第2集见。这次深圳行呢是有地陪来带我们认识深圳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因为那个大哥在那边生活了20几年，等于是我们的行程呢有点走懒人包的概念，可以避开一些雷点。但是广州呢，我们两个是要自由行，我等一下再看广州有什么东西。我能做结尾吗？有啊。OK， 没说过去，没说过去。Bye。